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浩。那今天这部影片呢，带来是橘色速销。那在 highlight 呢，可以看到，哇，这一场的橘色速销真的是射得非常爽啊。那因为呢，我看到对方呢出了四个后排，出了四个软皮。那基本上我们两个坦克，只要不要让对方可以靠近到我，那我在后面肯定是爽爽射，考验的就是我的这个准度啦。那前一阵子呢，这个橘色速销的箭啊，从三把变成两把。那目前呢，它还是回到了三把箭。那一次可以射三把跟射两把，那就是很有差别啦。那我呢，已经实测过了啊。如果呢，你在这个箭的 CD 全部三把都已经全满的情况下啊，你在这过程当中呢，节奏抓得好，是可以连续射四次的。那在 highlight 可以看到，等等的，我也给大家说明一下。好，那橘色速销呢，在前期的 gank 的能力比较稍微弱一点，所以尽量呢去强势线帮忙，或是呢有这个控场技能的那一条线哦，因为呢我们必须打持续的普攻，所以需要队友帮忙控场。那上路的话，因为两只还没进化，所以我选择拉掉，看到下路有卡比兽，那这边的话先只一步缴了一个闪现，那我这边没办法，看起来只能牺牲卡比兽了。那他果然牺牲了啊，对方两只伊布都进化了，有点难缠。不过没关系，这边呢我尽量看能不能尾到哦，尾到了两只。OK， 好，在一个人这个跟三个人抢蜜蜂情况下，我还能拿到两只，已经算是不幸中的大幸了。好，那这边看到对方仙子伊布在旁边的，我尽量把龙虾拉过来。那对方呢是仙子伊布打野，但说实在的话，我觉得冰精灵打野的会比较好。好，那现在时间呢是大概8分15秒，那我赶快回到自己家野区，然后把两只大野给吃掉。那如果呢没有意外的话，这一轮吃掉是可以上7等，然后准备呢再找一路去做 gank， 我们就可以直接拿逢影 gank 啦。那我这边再讲一下橘色速销的特性是呢，如果你攻击敌人的时候在最远处攻击啊，就是你的这个攻击力呢会增加 20%。 所以呢，如果你离对手并没有要用逢影打的话，你只是用普攻打的话，记得把它放在最边边的位置。那么我们逢影呢，如果蓄力超过中间那条线啊，那条蓄力线的话，还可以造成额外伤害，并且造成对手的缓速。那如果呢你在11等之后逢影射到血量低于 50% 以下的敌人呢，可以再提高这个伤害呢 15%。 好，那对手呢已经吃到了果实，我这一把剑我就不打出去了，不要浪费。那这边呢蜜蜂出来了，这个卡比兽帮我们做个控场。其实卡比兽的这个重磅冲击，如果呢中的好的话，那搭配我们的逢影，我们逢影就会更好命中哦。那等等呢，可以看到这一场有很多的配合。那我依旧呢，还是会选择影子偷袭，因为影子偷袭在用出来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加速，然后并且呢，你可以探草哦。那对于我们这种后排来讲，探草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这边直接射出去，加上卡比兽的控场，那粘上来再一把剑哦。那我觉得新版的橘色速销呢，在剑两把剑中间的这个间隔 CD 呢是变短的，所以呢你射出去的速度会更快。好，对方的杰尼卡密龟靠过来了，那他使用了高速旋转，那他使用完之后大概有10秒的 CD， 所以这时候呢他应该是进不来的。那你可以看我打野怪的时候也是在最边边的时候再打。那这一波的话，队友有大招，然后对手几个脆皮在这里，那我等等呢基本上一个大招打过去，哇，结果怪力哇直接开启大招撸过去啦，怪力冲啊，哇，一个人揍爆对方四个人，哇，这个怪力太猛了。我们呢怎么可以放弃这个机会呢？我队友的这一波操作真的是相当的给力啊，真的是太猛了，而且重点是他还跑得掉啊，太厉害了。对手呢应该是直接傻爆眼。那我们这个戴克的时候居然没有把红 buff 让给我，也算是好了，算了，没关系了啊。那你可以看，我们就在这旁边，有没有看到？只要距离抓得好，对方不要碰到我，我们爽爽射啊！只要呢坦克在前面，那当然是没问题。那这边就要跟大家讲，
如果你是双排的话，遇到自己可以沟通的坦克，那就算；如果你是单排的话，当然也可以选这一套 ，but 你必须自己去躲到坦克的后方。那这一场其实运气不错的点是，他们根本就没有刺客，所以这一场呢有点爽，打起来基本上是有点爽，因为根本他们的后排是接近不到我的，我的射程超级远，无敌远 ，super 远。他们根本过不来。好了，我们来到了上路这边，那一样，我们要打之前呢，会先丢影子偷袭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箭打在命中影子偷袭的人身上，因为他当下的这个防御力已经被减少了。那这边疾走开起来，一把箭连上去，对方的冰精灵也是直接嗝屁。那现在时间呢是超过五分钟了，所以呢对方会跳跳台，那我就不想要去投那这个上塔了，然后我就到对方野区啊、来把对方野给反掉。那这边要特别注意呢，当呢比如说啊，我们要反野一个非常好的时机点，第一个时机点就是比如说骆驼姆要撞过去的时候，他们有很多人哦，很多人会去守这个骆驼姆，那我们呢就可以趁这个时间点，然后去反掉他们的野，或是像刚刚那个状况，他们必须去守塔，那我们呢只要知道打不进去，我们就去反野。好，那这边卡比兽呢是跳到了，我大刀直接绞起来，那可以看妖火黄符在那边，我先射他，然后冰精灵呢也被卡比兽给阻挡，再射掉。那这边的话剩一个仙子精灵，那没有射中没关系，我们直接普攻带走一波三连杀。那可以看我呢刚刚是躲在墙壁的后方去打，那这样的情况下他们基本上呢是打不太到我的，要过来打我呢前面还有卡比兽挡着啊，这个就是呢你队友啊跟这个对手之间的站位，那你要尽量的去找到一个位置是对方不好靠近你的，你当然不能直接贴脸去撸啊。那橘色树下另一个技能飞叶快刀呢，体验起来其实感受度蛮差的啊，真的是蛮差的，我觉得不好，还是选择逢影比较爽。好，那这边的话你看对方一坨人，你就随便射就好，随便射都有啊，你这个随便射还没办法中，你真的是该去罚跪检讨啊。那对方的冰精灵一下来就大招伺候，我先拉掉，然后呢直接一个近狙，那么近距离的狙击枪射掉，这边呢够近的话我们就直接普攻了。那这一个仙子精灵我是追不到了，因为我身上也没有其他的技能了，所以这边我就不理了。那由于呢我呢是没有位置的，所以我就不去反啊他们的边野，因为你要去吃那个差不多啊其实蛮赚的，但是如果他们跳过来的话我会直接当场表演去世啊。那这一场呢我是杀了22颗人头，然后呢拿了10个助攻啊。那有些人就会问啊橘色速效到底要怎么样射得准啊，其实这一切的一切真的还是必须练习啊勤能补拙啦。那再加上呢你要预判一下，比如说像有没有卡比兽这一跳，那他这一跳我肯定是就可以射得到，所以呢我就往卡比兽跳的那个地方射出去就好。那你可以看这边呢我已经射两把箭三把箭，有没有这个节奏拉好，来再一把箭射掉，那我们直接走过来普攻就带掉了九尾妖狐哦，那这个妖火红狐啦哦啊，那可以看得出来橘色速消呢是特别讲究你的站位啊、还有你射箭的这个节奏啊、那怎么说，你可以看我刚刚几乎射了四把箭，但是我并不是连续射了，当然你还是要瞄一下，那你不能说有箭就瞄出去了啊、那这边的话这一把箭是歪的，不过没关系，时间现在来到两分钟，先收掉这个先级一步。那这边呢上面一坨后排随便打随便有，然后大招直接开起来，先呢揍这个先级一步啊，先揍这个冰精灵。那对方的水晶龟丢了大招，那我这边呢抓到了妖火红虎直接收掉，那水晶龟还在，所以呢我不急着往前贴近，因为他可能会把我秒掉，所以我先用二技能探草，然后再一技能瞄准 bang 一波四连杀，谢谢。好，那对方的仙子一步跟闪耀王牌在附近了，所以还是要小心了。那这边的话我们卡比兽去找了，我在想有没有可能被闪耀牌拿掉，好，果然有可能，那我这边呢就是必须赶快把他们给杀掉，那粘上去，那这一个仙子一步招哪里去 bang 一下 kelki， 那这个闪耀牌血量剩很少，结果他刚好闪现 cd 好了，那我就抓不到他了，哇老塞。不过没关系，由于他们的塔都被拆掉了，所以就算闪电鸟掉了，他们基本上呢也是打不赢的。那对方的闪耀牌只拆掉上塔，还想要再拆一个下塔，我直接刚好跳下来啊，收掉他。啊，那这个闪电鸟呢给的这个傻避暑时间啊已经结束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看了一下我的这个时间哈，一分钟，然后跟战机，那一看呢，哎呀，居然是19杀！我现在呢马上想要把我的战机给补上去，所以我就开始看要找敌人了，然后找敌人来打了。
那我这边来讲一下橘色速销的攻速啊，会随着等级提升而提升。那这边的话，这个冰精灵呢跟我 PK 呢是打不赢我的、啊、那还好卡比兽有帮忙跳一下，不过、啊、卡比兽还没跳到的时候他就死了、啊、好，这边瞄了一下 bang 就收掉。那橘色速销呢，它的这个攻速啊在15等的时候会来到 120%， 要注意一下。好，那这个闪电王牌再一次死去。那草丛呢有一个水箭龟啊，那这个时间点呢基本上啦、啊、就是刷数据时间啦、啊、刷数据刷伤害时间啦、啊、那我也是没差。好啦，那这一场呢差不多就到此结束了。那这一场是打的还算 OK， 还行啦、啊、那如果那喜欢我影片记得订阅一下 YouTube 频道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